为了老百姓冒险赴一线，你为了老百姓忍受屈原，你为了老百姓不怕受感染啊，掘彩地铺顶天，不怕千难遇万险，为国家为社稷你勇闯鬼门关呐、啊，悠悠生死全不顾你拼命去抗战呐、啊。我把你比作花儿一般呐、啊，你好比花儿开娇艳，我要为你作画一番呐、啊，三千笔墨画不完，品德高尚好容颜。你是那雪中梅，高洁乃霜寒呀，你是那山中泉，流过青石涧呐。你可思念家里的水，解渴又甘甜，你可想吃家里的饭，美味又可餐，你可牵挂那一轮明月，又亮又圆，妻儿在家眼望穿，盼你早日回家园，祝福你在前线平平安安呀、啊，全国上下齐发展，胜利在前沿呐、啊。谁不想这一切就像没发生，谁不想盼望着噩梦它早点醒，谁不想睁开了眼就把那本来生，谁不想早开工上班的日子那八千挣，谁不想那个出格里别再待家中啊，谁不想那个大中国一切那都复兴啊。